我们今天要探讨的主题是守钱攻略。当我们要了解一个人的钱出了什么问题的时候，我们通常要了解一个人的人出了什么问题。李茂曾经所在的至上励合是一代人的青春记忆，后来呢退出组合，转身做了演员，财务状况一度不如妻子，遭遇亲情骗局。我自己的亲戚啊，骗走了我所有的钱，这算我家底吧。挣了多少钱，我都在这儿。这么大方，我都不敢问啊。疑人不用，用人不疑嘛。给我媳妇儿和我孩子买了那个保险，你自己没买？前面买的就没怎么用，我觉得这样好不值啊。后来我就退掉了，告诉我自己我没法生病。你们家是弦子是相对更稳定的那个人。我知道，现在他挣的比我多，但是我不能说因为你挣的比我多，所以我要你把这你的多的拿出来。他的诉求，他是为了他的家庭的，但是他不能考虑他老婆的收入。我挣的比他少，我没有办法去把他的部分拿过来 share 到我们。什么叫一家人？对于我来说，我要扛这个。我就想说，你对自己好一点。委托人 Cindy 范丽娜，2016年的时候，随着组合出道的，成为了当年的现象级新人，单曲热度曾一度超过《告白气球》。几年前，她遭遇了电诈，被欺骗了13万。我天都塌了！爸爸妈妈他们可能不会觉得这是一个正经的职业，跟他们的沟通是没有办法进行下去的。骂你的没有看见啊！你有几年没啥收入，他们还得贴补你的生活费。在我们前期的沟通时，他坦言他的银行卡余额只有3000元。还有别的工作呀，我又不是说每天都要去做这一个工作。这话我听不下去了。跟我妈妈永远会有一层隔阂，希望得到大家的帮助，证明我有处理好自己财产的能力。买保险就是买平安。本节目由中国平安独家冠名播出。上班啦！欢迎来到由中国平安独家冠名播出的《初入职场金融记》。新的一天，希望带领人们元气满满迎接新的挑战。Let's go！ 我真的很喜欢他的表情。现在这一摸他排的脸的，如果到时候这一排全是李敬业，那还挺抽象的。一连串消消乐，他是那种无辜小狗那种表情。上班，谢谢。上班。早啊 Good morning， 早上好。今天是衬衫 OTD。今天好不一样啊！你今天是最不一样的。你怎么穿了个短裤？哇，你要穿短裤，你不冷吗？不冷，我很热。哎，我给你讲一个笑话，就是两个水龙头，一个跟一个说 You are so cool， 另外一个跟他说 You are so hot。因为一个出冷水，一个出热水。但笑点在哪儿呢？在他不好笑。没事，没事，当我没说。Hello，大家好，早上好。早上好。做一下自我介绍，我叫李畅，我是来自平安银行，毕业于复旦大学。28岁的时候担任了多家支行的支行长，目前是平安银行上海浦东4行中心的总经理。在平安银行的首届全国的资产配置的大师赛中获得全国的总冠军。现在其实很多年轻人其实非常关注这个资金的增长，怎么能赚更多的钱。但是呢，我们会发现他们在存钱的过程中，通常来说会遇到这3个坎儿，一个是1万、10万、30万。为什么这会成为他们存钱的坎呢？买辆车，归零。对，我看也是这样买辆，对不对？30万刚刚好，买辆车直接返贫。
其实这个就是通常会出现的状况。突然存了一笔钱之后，我这时候就特别想要犒劳自己，1万的看买一个手机，或者买一个稍微大一点的大件。10万之后，我们就会想要买一个车啊，或者说首付一个车。30万的时候，可以算作一个初始的资本金了。会出现的就是一些高风险、高收益的这种产品是否值得去投资，所以导致30万就是可能会有一个后退的一个情况。那这个时候，我们就会引出我们在消费过程中的2个理念，一个叫及时消费，一个叫延迟满足。大家是怎么看待这2个理念呢？我毕业第2年，然后因为在那1年，就是北京的房价一直在猛涨，结果就买在了顶点上。过去了快10年了，都还没有恢复到当时的，有点被情绪驱动了。我不太敢买房，是觉得我还看不太清这个状态，以及说它没那么刚需。会把一些暂时用不到的资金买一些长期一点的产品，年金也会有，基金也买一点，股票也买一点。怎么样那些股票？股票还行，回本了。我是当年大学刚毕业那会儿。我是那种延时满足的，因为我感觉花钱这件事情本身不会给我带来爽感，我是存钱会给我带来爽感。那你存钱这个行为本身就是在满足你自己了啊！是啊，是的，是一种情绪价值。可能会选择延迟满足吧，因为会觉得万一要看看病啊什么的，这个钱都没有。保险之王，保险之王，保险王，很有风险防范的意识。我觉得你这个观念很好，非常契合我们今天的主题。我们今天要探讨的主题便是守钱攻略，先谈守住，然后再谈增长，先有秩序，再有自由。生活中呢，有一些人没有守住钱，是因为有一些不易被察觉的隐形陷阱。其实呢，昨天晚上你们中有2个人经历了被骗的过程。好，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图啊。大家还记得阿姨吗？你是阿姨吗？妈咪，我现在医院需要10万块钱。哇，真的好像，一模一样。是 AI 的吗？真的很像，我就发给我妈，我妈一定辨别不出来。大家想想看，这个是怎么会出现这个情况？和昨天阿姨的那个……哦。麻烦你帮我接一下这个。这是谁呀？嗨，你好呀。哎，你好。哎，你好，你好。你好 ，Hello。我们能拍个照不？对呀，没事。这个保洁阿姨在和雨桐接触的过程中，雨桐对着镜头的这个环节提取了相应的一些信息，好容易被骗哦。我觉得人家喜欢我，我也很不好驳人家的面子，我说那就 OK， 结果还是被骗了。在2023年的时候呢，江西赣州的袁先生，他其实就经历过一个类似的案例。他接到他的好朋友的视频通话，他好朋友就说他现在需要一笔钱，有紧急的情况，通过这个手机希望他帮他做一个周转。然后袁先生当时一看，这就是他朋友呀，所以说当时他也没有去核实，就直接就把20万就转给指定的那个账户了。后来呢，在跟他朋友联系的时候，他就发现这个其实是通过 AI 虚拟跟他联系的。所以这个是一个非常非常需要谨慎和防范的。然后昨天还有一个，我们来看一下啊。哦，原来不是我一个人被骗，好呀。好朋友哎。小景老师你好，老师我女儿好喜欢你，我们能合个影不？可以吧？下班。那这个它里面的陷阱又是什么呢？他认识你了，就是对，就是这种感觉。你们再认真看一下这个图，还有什么别的在屏幕上？指纹。对。天哪！这能提取吗？1.5米以内的拍照，如果我们手是完全对着镜头的话，它是可以提取手上的信息的。1.5米到3米能够提取50%。
3米以上才基本上不太能识别到手部的信息，这好恐怖哦，我觉得。有一位朋友教我，防人之心不可无。要这样拍照，戴着手套出来，戴着手套。所有的观众朋友们也是，我们对着镜头的，尽量我们的手指和手掌的信息都要进行一个打码的处理。还有就是给到大家一个提示，一些外人的设备让你去预留一些指纹信息，这些是千万不要的。这个是和你们的资金安全、整个账户安全是紧密挂钩的。我们所有预留的信息，我们后续都会进行一个销毁，主要是通过这个过程让大家理解，这个其实是我们在手钱过程中需要去重点的防范的。早呀！耶！早。我给你们带了点零食哦，酸枣糕。谢谢强玲姐，谢谢。哇，健康，谢谢。我先说一下我今天来的原因，在上一次处理委托人的要求的过程当中，大家是不是都反映 KYC 的时间不够？对，是有一点。所以呢，今天就由你们去直接接委托人，然后你们今天 KYC 的过程我是能听见的。啊，你不在现场是吧？我不在现场，但我能听见。这次给你们所有的空间和时间去独立了解委托人。全玲姐在的话，她会控场，她都是会保证我们这个场子绝对不会冷下来，然后绝对不会出现沟通上面的问题。第一次自己去尝试做这件事情，说明可能我们经历了几期的学习，也都在逐渐的成长。你们独立接待他们一点问题都没有，因为上次敬业快速的发现了阿诺需要一条毯子。老师有毯子之类的吗？好的，谢谢你，你比我细心的多。敬业可是双冠王。这2位委托人呢，都有一个共同的情况，就是他们过去都赚过钱，但是呢，他们过去都遇到过没有守住钱的情况。好，我们先来看第一位，至上励合。李茂曾经所在的团体至上励合是一代人的青春记忆，一首棉花糖就给公司带来了1000万级别的收益。后来呢，他退出组合，转身做了演员，把社交签名改成了热爱表演的素人。结果这一改变让他真的活成了素人，接孩子放学，陪妈妈买菜，被人说是育儿博主。这些年呢，他财务状况始终不稳定，一度不如身为职场主力的妻子。在这种情况下，遭遇亲情骗局。我自己的亲戚啊，就等于是从我这骗走了我所有的钱。所以这次李茂带着非常清晰的目标而来，他想要一份能达成他具体目标的财务规划，最好能明确到数字。被骗的钱有没有机会和途径要回来？他如何把现在自己不稳定的收入转变为确定的教育金给到他的孩子？我们所有的规划都要落到实处，让他看到这个方案对他来说是可以实现、可以执行、有明确的数据的。朋友来找你借钱这种事情，可能大部分人的一生当中都会经历过。看似没有问题的，你认为你签了合同就能够得到的保障，实际的执行过程当中，有的时候是很难的。希望能从金融专业的角度为李茂哥找到一点突破口。比较想去了解一下这个案件，去了解一下这个事情它发展到什么阶段，看能不能提供一些帮助。第2个委托人 Cindy 范丽娜。Cindy 范丽娜是一路逆风成长起来的。2016年的时候，随着组合出道的她，便因为争议成为了当年的现象级新人，单曲热度曾一度超过《告白气球》。现阶段的她呢，经历了单飞舆论、事业停滞、收入锐减。在我们前期的沟通时，她坦言她的银行卡余额只有3000元。几年前，她遭遇了电诈，被欺骗了13万，让她的经济雪上加霜。在父母眼中，她始终是一个不会管钱的小女孩，所以她所有的收入都是一直交给父母来进行打理的。她此刻的财务困境也不止于此，而是面临着未来道路的选择。我觉得我们俩有很多相似的风险点，是在互联网上的舆论的事情。那这方面我也是很有共鸣的。Cindy 身上有很多我好奇的事情，她的梦想是什么，然后她想要怎么去完成它，我也想好好去了解一下。我不是一个会鼓励别人勇敢追梦那种人，我不是。但是如果她想要的话，我能给到她什么样的帮助，非常怀疑。
但是却又很想去挑战一下。所以今天是一个非常有挑战的任务。我今天稍微给大家一点点提示，我觉得这个世界上其实非常现实的事情是，缺钱的人特别需要手钱。当我们要了解一个人的钱出了什么问题的时候，我们通常要了解一个人的人出了什么问题，因为钱既是人赚来的，也是人花出去的，甚至是人漏出去的。你告诉他说，别去赌哦，别乱投资哦，就这个建议有用吗？就别去赌，别乱投资的后面，他到底有什么样的机制导致他一定要做这件事情？如果我们要去守一个人的风险的话，你不找到这个，我觉得很难守到风险。接下来呢，我们就要开始提前去做一些分工筹备。整个沟通是90分钟，2位委托人他们都是带着盾牌来的。任何时间、任何地点，委托人只要满意你们的想法，就会给你们1枚或多枚盾牌。代理人可自由决定是与1位或2位委托人进行沟通，最终盾牌数量最多，评为最满意的风控代理人。策略游戏今天是一个，我的策略是想有能力的情况就是给2边提供思路，尽全力的去了解2位委托人，委托人是能够感受到被关心的。跟不像 Cindy， 我跟女生相处更能够打得开自己。我会想集中力量，尽可能的帮助 Cindy。从我擅长的方面入手，重点去解决礼貌哥的问题。好 ，OK， 大家加油啊 ！OK， 没有问题。你们有听过弦子的歌吗？有啊，他爱人是弦子。我们身边有个人叫男团博士，他叫博远，他知道世界上所有男团的故事。我直接给他打电话，元哥，你能接电话吗？看你加油成为保险博士好吗？你这样会知道所有保险工具的故事。我是保险博士是吗？你们有倾向吗？我可能会Cindy老师比较那啥一点。我觉得 Cindy 身上有很多可以挖掘的信息。我现在看她的吐槽大会的视频，我们5个女孩拍了一套写真，结果就有经纪公司要我们出道，说我们可以对标 TFBOYS。买保险就是买平安。本节目由中国平安独家冠名播出。本节目由宽屏保美看好又好看的蔡司泽瑞眼镜赞助播出。上芒果 TV 搜芒果卡俱乐部，解锁签名照、入场券等超级权益。芒果 TV 首页下拉，玩综艺同款小游戏。哎，是2个一起来了，应该是早到了。哇塞！哦，这是他们的代理人，文涛、刘璋、孟彤、李晶。代理人活动区这儿应该是这儿。有人吗？也没有人哎。哦，有人。Hello。哦哇哦哇！我们的委托人都到了。Hello， 老师们好。我叫李茂。我叫 Cindy。我们去会客厅那边吧，那边坐的舒服一点。走，两位老师请。哎。哇，这里环境也太好了。这个地方是其实我们平时都会开会的地方，然后这边是我们休息室，我们可以在这边稍微坐。好。好像这里比较适合哈。这也太舒服了吧！你们这个，我们接待委托人就是要在一个舒服的环境。请坐。不用把它当做一个特别严肃的一个场合，当成自己家是吧？对，当成自己家就行了。哎，雨桐呢？哦，雨桐去接水去了。招呼你喝点水。这位是梦神，小梦。这个我是见过的，对，在网络上见过。哦，这样的。来，我们坐这个。好，我叫刘璋，叫我小刘也可以，叫我 AK 也可以。AKA 是你是 rapper 是吗 ？Yes。啊，真的？
叫我小刘吧。我年轻的时候也当过 rapper。这位是我们的保险王，就是可能有一些保险需求，他非常懂。我自己有这个金融机构的从业经验，然后我也是金融专业毕业的。对，这个是金融王。金融王，数字王。我是李金业，叫金业长。这位是我们的法律王。叫我小九就好。你好。共情王。叫我小梦就好了，然后我的本名是孟雨桐。这是全能王。我是唯一的女生嘛，然后可能是有一些女性的视角，然后是我们的老板。女王。谢谢你。他们是一个团队分工逻辑，就告诉你说我们每个人都有自己擅长的。对，讲了一下他们每个人各自擅长的特色。我刚听你们介绍完，我觉得你们5个在一起，它就是一个哇全能了。就如果是像那个葫芦娃合体以后，他那最后的那个是最厉害的。就肯定大家都能够从自己的观点去提出一些帮助你的。因为我是有一个比较明确的，我觉得我想要跟 Cindy 去做一个交流因为我跟小九我们俩原来是男团成员，我可能会Cindy老师。那我会觉得在一些方面的话，可能有更多的共同语言。可以，你说的对，我同意了。好。对，会有很多可聊的内容。对，因为我比较有点慢热。对，没关系，我们会打开你。雨桐是伊人，是大伊人了。要不这样，我带Cindy 好老师，我们先去那边，然后到时候待会儿再来跟茂哥交流。好，没问题，没问题。那我先跟茂哥聊聊吧。那我也跟你聊吧。好呀。哦，他们现在开始分开在沟通了。我们可能在这边。会压力大吗？也还好，就是有点懵。OK， 压力不大就好。你什么时候搬到南通的？去年过完年就是搬到那边去，搬到南通之后，感觉就整个人非常的放松。那边感觉就是没有那么多的压力。你在北京的话，你可能会觉得节奏非常的快，然后压力也很大。你在北京也是一个人住，对不对？对。因为我觉得北京可能还是会有一点觉得孤单吧。对。因为我在北京，我也有这个感受，就是会很孤独，然后出门也不知道应该去哪里，在家里也待不太住，就是没有灵感。对，然后在外面的话，也会觉得可能差点东西。我看了他那个你回老家泸州的 vlog， 因为我是安徽人。哦，我是安徽人。安徽哪儿？安徽徐县，然后爸爸是安徽人。天哪，离得好像还挺近的。挺近的。然后我在河北石家庄长大，但是我爸爸是安徽人。哇塞，安徽人真的好多。我有个好奇，如果你想要做一个明星的话，你有没有你想要做到的表达？就是通过我自己，然后向别人去证明，普通女孩也是可以一直发光的，就是一定要去相信自己。因为我发现，就其实有很多女孩，她可能就是没有那么自信。陈有涵的小女孩，我是我人生的女主角。看到我身上发的光了，已经有了，特效肯定来了。bling bling。我觉得你刚刚说这个点特别好啊，普通女孩也是可以发光发热。对，并且要一直坚信。那它会是一个很漫长且可以甚至是说辛苦的一条路，你做好这个心理准备了，看来是。我其实从开始的时候就已经做好心理准备了，就是在我准备要来北京的时候。而且你那么小，年少成名，你可能分不清谁是对你善意的或者恶意的。对的，因为当时我记得这个事情刚出来的时候，就是一直在上热搜嘛。然后我妈她就接受不了就是外界对我的一些恶意的评判嘛，她会觉得说，那我自己的闺女，我从小就是呵护着长大的，凭什么要被别人去骂嘛？心疼。对，然后她就说，她说她要去报警，让警察把这些网上的这个照片啊，还有一些那个不好的恶评全部都删掉。当时就说不行，我一定要就是向大家去证明，我不是大家骂的那个样子的。对。我刚刚看到人有发新歌，对呀，MV
它很洗脑哎。你那个是自己设计的吗？就是动作啊，向前走，向左摇，就是会有参与一些。真的很洗脑，而且我觉得它真的很适合你的风格。是，因为也是运动嘛，就很正能量啊。真的很 Y2K， 就我看那个 MV 啊，好酷，我好喜欢，真的，因为我很喜欢那种复古和 Y2K 的那种风格。你现在真的好瘦哦，很有那个锻炼痕迹，就是紧急的锻炼了一下。因为我觉得你又有才，现在又健康，然后越来越漂亮，那你担心什么？因为就是我的爸爸妈妈，他可能会就是比较质疑我现在的一个工作嘛，就是他们可能不会觉得说我这是一个正经的职业，不稳定。对，希望来到这个节目之后得到大家的帮助，然后向他们证明就是我的工作是 OK 的，并且就是因为他们会在我就是工作的时候，让我把我的这个收入都转给他们嘛。是父母在管这个钱？对的，我是希望说就是向他们证明我其实可以去合理的规划，把握这个东西。对。你是那种物欲比较高的，还是就还好？我没什么物欲。我自从搬到南通之后，我的这个身上的巨款只有3000。哦。因为就是每次可能就是有收入之后，然后就是我妈妈就打电话说，那个你自己留一点能生活的就可以了，然后我就转给他们了。所以爸妈现在也是在亳州，他们住在这里。对的。你未来想跟他们一起居住吗？还是说？这也是我比较纠结的一点，因为我是独生子女嘛，我们家就我一个孩子。但是就是如果说我想要发展我自己的这个事业的话，肯定是不可能去回亳州的。但是他们就是年纪又很大了，身边也是需要一个人去照顾。所以他们现在对这份职业，其实也看到你取得一些成就嘛，应该是逐步会放心的。完全不放心。我刚开始就说，就是我的家里面人，他其实就是不太认可这份工作，而且他不觉得你是这是你的事业嘛。他们会觉得稳定的工作就是每天朝9晚5，你每天都要去定点去上下班对，然后去打卡。如果说我今天可能给你打电话，你在睡觉，他就会觉得你没有在工作。对。那我想刚好聊到父母那边，那平时除了分享这些关于职业的，会跟他交流的多吗？小的时候就是很喜欢跟他们交流，然后后来慢慢大了以后，我就发现可能他们不是很理解我。有的时候你可能说一些自己的委屈，他们是理解，但是他可能他的解决方案就是你不要再做这一行了。我就觉得我去给你诉说我的委屈的时候，你去就安慰一下，你去鼓励我，然后他们就不，每次都是同样的，所以慢慢的也就很少去跟他们交流。你从他们身上你是得不到一个就是比较向上的一个反馈的。之前有跟一个好朋友，然后我们有去聊过，他说Cindy， 你妈妈知道你当明星吗？我说没有啊，我说你干嘛要问这个问题？他说真的，就是如果是我妈妈知道我在北京做这样的事情的话，那他妈妈要高兴死了。我说好像真的没有他们就是一直没有觉得说是就是一个工作。然后还有一点就是点外卖，这个是他非常非常就是很严肃的事情，告诉我不让我点。我前一天刚跟他们就是小 battle 了一下，就是因为我在我哥家我偷点外卖，然后第二天我爸就一个电话就打过来了，对，看到了，对。然后我一听这个我就有点不高兴了，我说我吃个外卖你怎么知道的？然后一想我哥告的状，我哥说那个你每天你几点出门？你几点吃饭？你吃了什么？你在干嘛？我都知道，给我气坏了。然后我立刻我就把家里面那个摄像头给拔掉了。然后第二天又插上了。算了，不管了。所以爸爸妈妈其实从小到大属于就是管你和可能想要影响你比较多的。对。
现在日常当中有什么压力吗？就是生活上的。我妈就是老催婚，催得我催头疼。哇，很常见的问题。他们会觉得说你开始工作了，可能工作个2年，你差不多就应该开始去相亲了。然后刚好我不是今年26岁了嘛，就是在他们眼中会觉得是年纪很大了。如果说再过个1、2年的话，你就已经找不到那种就条件比较好的、就比较优秀的那种男生。你有谈过恋爱吗？没谈过。那你想结婚吗？结婚的话，就我觉得有点遥远。但是就之前因为迫于妈妈的压力嘛，有去相过1次亲。去的时候真的超尴尬，大眼瞪小眼，根本谁也不认识。然后男生的姐姐就是他可能上来问我是不是在北京工作，我说是的。然后他说那你有没有考虑过说之后回来考一个幼师？我听到这句话之后，我立刻掉头就想走掉。这边已经到了那个跟父母都已经没法住时间长了。对，就是Cindy和他父母的矛盾，就是或者说观念上的分歧，其实还是蛮大的，全方面的。对，但有可能只是对安全感这一点不满意，延伸到了对方方面面，延伸到方方面面。我觉得对于 Cindy 这样的女孩来说，特别难。因为你看起来我在提供一个金融方案，但事实上你先得解决2个意见不一样的人愿意听。对一件事情，母亲心中是有执念的，就是我女儿要安稳，没有安稳别跟我说理想，饭都吃不起，房子都住不起，你跟我说理想，理想在哪儿呢？这是一个母亲内心的执念。我今天来这儿，我带了我的那个叫做，这算我家底吧，这算我家底吧。就是我总结了我所有的，我从03年到北京，大概开始有收入开始，我大概的一个框架年框，大概的收入，我从什么时候开始收入，然后挣了多少钱，我都在这儿。这么大方，透明了吧？疑人不用，用人不疑嘛。我既然来找你们了，你们可以看一下，大概了解一下。哎呀，我都不敢问啊，不敢看，我都不敢看。礼貌把所有的财务信息都提供，先建立起来了，就差不多就是这么个方向，你们可以了解一下。然后你根据我的大概这样的收入水平，然后可以帮我有一个相对来说规划，而且我的诉求你们大概也都了解。然后在我们收入相对来说不稳定的情况下，我如何可以未来对我的孩子，对我的家人有一个保障？我觉得奥哥很坦诚，就是也很实在嘛，就是他有什么问题，他几乎是毫无保留的跟我们去讲。出于对我们的信任，他拿出了自己的财务大事年表。来吧，别客气。哇，从04年开始哎，因为我是03年底到了北京，然后去上学，那会儿我19岁，但是其实我北漂了很久。我03年到16年结婚吧，你看这时间我。包括现在，我也觉得，除了就是孩子在北京上学，有了孩子以后，我觉得好像在北京算有个家了。但那很长的一段时间，我就是北漂嘛。我真从小听您跟您爱人的歌长大。我也是从小听他的歌长大。他的确实稍微要再早一点点哈，因为他出道也很早。我和他为什么很多地方很默契，就是因为我们的成长轨迹很像。他也是03年来北京北漂。就是我其实想问一下，就是这些所有的资产状况是你个人的是吧？我个人。家庭这个是分开的是吧？是这边。我俩没有分开啊。他那边的情况是不太方便去。他比我挣得多。那就是我们在做所有的规划的时候，只需要考虑您这边的。先按照我来考虑。这我可以负担的，我就负担掉。明白，就是等于说你有一个目标，就是说把孩子家庭的费用都扛在自己肩上。本身就是应该做的事情，只是现阶段就大家会觉得我工作没有那么多，有些吃力，但是未来也会是有工作的嘛。我觉得可能现在这种状态就更像是说我过着安稳的生活，但我更希望逼自己一把，能让自己扛起更多家庭的责任这种状态。因为我现在39岁，其实也不小了。然后呢，本身我们这个行业就它有很多不确定性，但是其实
我的底层逻辑没有变，就是我觉得我可以在演员这个职业上做出一些成绩。所以像这些内容呢，它虽然看起来很有压力，但是我觉得这事儿本身是个男生做的，而且我们家庭是这样，我有这样的心。如果我媳妇说这段时间确实比较那个吃力，她也会去很自然的去承担。像这段时间我挣的比较少的时候，比如说今年的学费，就是我媳妇交的。我觉得这个最主要的可能还是我们开源。我已经非常坦诚相待了，是因为这个理财的前提肯定得先有财。是，对，这个也是实话。其实我的诉求第一条就是，我觉得我还是得获得一些多的工作机会，这个很重要。您刚才跟我们说这计划有跟您爱人沟通过吗？我做的计划可能不说80%吧，70%是为了他的啊。那他会就等于说您做这计划的时候也会跟他聊一聊？不用聊，他知道，他一定知道。我们家有个外号，我叫主任，他叫领导。就你想到的家庭分工了吧？就他来定。主任下面应该还有人？没有人了，对不起。以后会有的。全是我。以后会有的。孩子成长起来之后有科研了。对。哎，看到您这边之前已经买房了，然后您刚提到租房是说什么？你们听过孟母3000的故事吗？就为了孩子能上个好学校，因为他那边有个学校嘛，因为我们找的学校在那儿，为了让他早上可以多睡半个小时。就只是多为孩子休息考虑，靠近学校啊。现在孩子是几年级啊？那到后面有计划出国或者说大学再考学出去之类的吗？我对于他的设想是，应该在高中吧。如果他想出去看看，那就出去。高中读完了再出去是吧？对，那就8年了。对，8年时间。刚提到房子，再补充问一下，就是你们有考虑说未来有考虑置换大房子的计划吗？看我工作收入了，我跟我媳妇还是比较随性的，没有说要迫切的说我们一定要买到一个大房子，我有这样的追求。我觉得生活嘛，我住在一个80平的40楼式微屋德性，就是它小一点我也可以，也很温馨嘛，大一点也 OK。健康方面这块有？健康是这样，我有给我媳妇和跟我孩子买了那个保险。医疗险还是重疾险？医疗险啊，医疗险就是本来是要买3个人的，你自己没买。就是前几年我真有固定收入的时候，不是我拍戏拍的多的时候，我是买了3个人的，因为3个人很贵嘛，我发现我们前面买的就没怎么用，我觉得这样好不值啊，后来我就退掉了。基本上家里生病，我就告诉我自己我没法生病。就他特别想当顶梁柱，对，我感觉他就是各种扛，就一边扛一边还会被重铸。对。那你就是有没有考虑过自己的有一个日常支出，有没有一个最低的，就比如稳定一点的一个水平？对。我这几年没有怎么花钱。我前几年就是戏比较多的时候，拍的时候，可能会买一些我自己喜欢的东西啊，比如说相机，手表，但是后来因为那个3年，买的那些表都把它卖了，都因为就是需要支出嘛，就是买的一些东西啊，就变现了，丰俭由人嘛，就有就多花点，没有就少花点，或者我也可以不花。茂哥家庭的支出，我跟文涛当时算了一下，其实他们每年的支出是不少的。然后他其实个人的愿望是期待把这些支出全部都揽在自己的身上。茂哥在他目前的这个现金流的情况下，其中有相当一大部分他是准备用于这个孩子的教育上面，并且也在持续的在进行。反倒是对自己的一些，比如说健康呀，或者说消费上面，他是一个服务型的这样的一个丈夫，一个爸爸。我就想说，你对自己好一点，对自己好一点，对老婆还是够好的，对自己也好一点。谢谢你。这句话让我有点感动。我确实没有考虑过这些。
30岁之前，我的感觉是人人为我；30岁之后，就轮到我为人人了。然后从30岁到我现在快40了，我觉得这10年，我就在执行这句话。就是我家里人，我父母，我老婆、老孩子，我基本上其实也很少去考虑我自己的问题。就我自己的感受是，就一个人只有照顾好了自己，才能把身边所有的人照顾好。是。不论白天黑夜，不论你身在何处，不论发生什么事，让我守护你的平安。平安全球急难救援服务，7乘24小时随时响应，覆盖233个国家和地区，一救到底，提供38项救急服务，专业守护，专业您心中的平安。5一出行，有我一路平安。你第一个公司被骗的经历，这个方面讲吗？就是当时是怎么被骗的？当时就是因为那个时候年纪小嘛，公司说的是会有一些比较系统的一些培训嘛。来了之后就发现，其实就是我们的那个舞蹈课是老板的女朋友给我们上的。刚好我们那个公司它有一个音乐区，就让我们在那上面去唱歌。你们当时愿意吗？肯定不愿意。对呀，我觉得小女孩肯定不愿意。对，反正就是那个时候啥也不知道就来北京了嘛，然后就也是比较迷茫。就相当于第一个公司不是很正规，对，然后也是没有签合同的，对，是没签。然后第二家公司其实就是相对来说签了比较正规的，签了合同的。对，但是第二家公司的合同最后也是就是撕掉了。其实我经常进那个就是法院嘛，因为他需要本人去。好不容易小女孩，你当时因为肯定还是比较恐惧这种场合的吧？对，就是感觉好像就是大家都非常的严肃，然后你坐在那儿，你也不知道你要该干嘛。但我真的觉得这个事情真的很勇敢。我说实话，就是那么小的年纪，还要面临很多的困难，然后，就是我觉得它导致了有今天，真的就是一路跌跌撞撞，太厉害了，太厉害了。你之前是有被就是诈骗的？对，有，就是我在23年的时候，因为那个时候刚好就是我自己一个人出来嘛，我妈妈就给我打电话，她说我爸突然之间浑身冒冷汗，眼睛发黑，然后就是给他送去医院了嘛。然后那段时间就是又回不去，又很着急，然后又很焦虑。就是他刚跟我说完这个去医院的事情，说要做手术，电话就打过来了，说是要交那个钱。对，因为我有一直去跟我妈去同步跟进这个事儿，我当时就没多想，而且我很着急嘛，我就分了几笔给他转过去嘛。过了一会儿，我越想越不对劲儿，然后我就跟我妈打电话，我就问了一下，说没这回事儿。哦，但我天都塌了，我说啊，那拿回来了吗？没有，就是后来可能过了2-3个月的时间，有一个外地的警察去联系我说这个事情已经就是到他们这儿了，对，然后就让我去等着嘛，就说一下我的诉求。但是反诈这个挺难的，因为就是我们现在觉得自己不可能受骗，那是因为还没有遇到所谓的这个定制陷阱。说实话，如果是我在你这个环境，我非常有可能也会被骗的，因为它基本上就是一个专属于你的定制陷阱，对，监测到你在做什么了。其实当时那个脑袋都是懵的，你根本不知道就是在做什么，然后当你反应过来的时候，那钱已经没了。我完全能理解。记得我在大学的时候也是有过被诈骗过的例子，就是当时的话，它还是一个蛮定制给留学生的一种诈骗方式。假警察过来说要加我的微信，然后聊的时候就开始就让我给他我的信息，因为他有很多我的信息，他有我的什么身份证啊，有我护照啊，然后我就觉得不对劲。那你觉得就是你对这个东西是你说我觉得好麻烦，不想去管它，还是说就是你的心理是什么啊？其实就是没有概念。
有一次就是妈妈突然给我打电话，她说要买房子了。我说为什么就是家里面明明有房子住，为什么要买房子啊？他就是意思是说我赚了钱，我自己又不知道省着，他们就刚好把这笔钱变成不动产。一开始在售楼处的时候，妈妈说，她说那个房子上面要写上你的名字的。结果过了几天又跟我说，她说这个计划有变，把你名字去了。那其实应该是你的名字，因为都是你自己挣的钱嘛。对，但是因为就是可能就是还是想用那个公积金，对，然后最后就把我名字给划掉了。就是不知道方便看一下你的账单吗？比如说你日常的消费习惯是什么样的？那边已经开始在讨论记账了。对。哦，可以。其实我平时真不怎么花钱。现在开销大吗？现在开销非常之小。我自从搬到南通之后，我的这个1分都不花，因为跟哥哥姐姐一起，就平时出门啊、吃饭都跟他们一起的。哦，所以现在就没有房租是吧？没有。哦，可以。可以。好。哦，这个支出2100块，这个月至今为止，真的很厉害，是很不错的。因为平时真的就是不怎么去用到钱，就是我的物欲很低。我可以方便问一下，就比如说你知道你这一段时间的话，比如说这半年的收入现金流的状态是什么样吗？收入现金流一般，就是基本上自己可以 cover 掉自己的生活。因为我去年就是一直在换公司，所以说就是在换公司期间，其实不是会太有收入的吧？你会有商务的收入，还是说？主要是就是在新媒体上，因为中间停了一段时间，然后也会有一些线下活动吗？我看你会做这种。对，会有，我觉得我想起来，今天我们探讨你2条核心需求，一个是先让父母相信你可以在这个行业，对不对？但我觉得这个的话，你是不需要去说服他们的，这个是一个完全属于你的自由和你的权利。然后还有第2条的话，是你想要就是告诉他们自己可以有管理自己这个资产的这个能力。如果是这样的话，可以从一些简单事情开始做起啊，比如说你知道过去的1个月你把钱都花在哪里，或者说你知道就是你给父母打多少钱。因为出道10年，你是不太有一个概念自己到底赚多少钱，然后把钱给了父母多少，对不对？那可能从现在开始起就需要做一个这样子的 Excel 表格一样的东西，知道每个月的这个收支具体在哪里。那这是一个向父母去说服的一个能力。还有一种就是比较粗暴，你要是赚了钱，你可以不给他们。刘璋思维很敏锐，他去帮我一一的去说出来，我要记得我花的每一笔钱是多少，或者是花在了哪些方面，然后我要怎么样去储蓄，以及一些关于理财方面的建议嘛，非常的详细。小梦她呢，就是会尽可能的说一些让我放松下来的话，比如说她会学我的歌，然后去唱它，这一点就是真的能触达到我。小九的话，我会觉得他有设身处地，我们2个人的经历很像，然后他又很能去共情。我觉得他是上来他就站在我的角度去帮我去思考这个问题，所以说我觉得就是值得一个盾牌。这个是，这个是，哇，谢谢，快喝点水，谢谢，马上服务。茂哥，你提到说，就之前发生一个纠纷，方便展开大概讲一讲吗？是这样，其实在我从小的认知里，我觉得法律纠纷离我特别的遥远。但是这次是什么呢？是我家里一个亲戚，就是从小跟我一起长大的亲戚，非常信任，我们家里人都非常信任他。那当时他跟我说了一个什么事儿，他们公司在做一个什么事儿，我说行，我就问他2个问题，一个是靠不靠谱，2个是合不合法，他说没问题，然后就把我的钱就给他了。是投资吗？还是？当时他跟我说的是投资，但是呢，后来在问询的过程中，他觉得只算是借款。但那他投资的话，他是承诺你这个钱到时候按一定的利率给回你。对他会每隔一段时间给我利润啊，然后给了大概半年吧，因为1年期半年，到半年以后呢，就是联系不上人了。
合同是跟个人跟他们公司签的啊，跟他们的那个公司签的。所以你的官司也是跟那个公司打哦，但公司打就找不到人嘛。就是我们那官司已经打完了嘛，就是现在已经到执行阶段了。他们要去执行，他们公司没有钱。那就是如果这个公司它是否是还在实际的经营，它有没有可执行的东西？如果被掏空了，说实话挺难的。您这边有那个大概的文本，就我觉得，我说实话，因为我们在这里可能很难给到你一些能立刻执行就把这个钱要回来的这个建议。我可以私下发给你们，如果你们需要，我可以帮您整理一下，说比如说章程审查，如果你要发生这种投资，像您那个亲戚把它列为一个无限责任连带的担保人，就是把这些东西帮您总结一下。干过法律的立刻知道执行的难度，然后再专业啊。对。其实啊，我带着投资的心态去做这个事儿，我要是亏钱了或者怎么样，我们其实是能接受的。我不能接受的是，我觉得是我最亲近的人他在骗我。包括后来最后的时候，那个易律师跟我说你是不是可以立个刑事，这样的力度会大一些，因为你什么都不知道嘛，就有诈骗嫌疑嘛。因为这个金额很大。我说，如果他真的牵扯到刑事案件，他去坐牢，我不能把他送进去，这是我的，因为亲戚。我说这事儿，我做不到这个事儿。我觉得茂哥他的人可能会是一个比较重义气，那其实有可能有几率能够通过刑事的手段来把这个钱，就是更进一步的增加拿回来的可能性，但他可能出于这种亲情的一些顾忌，所以放弃这个行为。但我觉得，他们的善良也不应该被成为伤害的理由，同时也应该学会怎么去保护自己。那茂哥或者方便我们加一下您微信，你可以把那个刚才提到那个文件，如果您觉得方便的话，可以发给我们。当然可以，然后你们看一下。因为他直接其实他合同的标题您都可能没有细看，他的标题写的就是一个借款合同。然后他还有一份就是利润，但他这写的是8个月付利息，所以其实他等于说他甚至合同写的都已经跟你承诺的完全是两码事。说的是做生意投资，这个合同也太简单了吧？就是完全写的人也不 care， 签的人也不 care 的一个。就是不懂啊，真的是不懂啊！而且我这事儿发了以后，我的朋友，包括一些网上不认识的人，很多人给我留言，碰到同样的问题。所以我这次来这儿，就是等咱们播出以后，我相信也会有很多人看到这个问题，就是我们可不可以给到一个方案？可以，就是我们如何规避这样的事情？明白。因为挣钱都不容易嘛。茂哥在这一点上面非常的为人人，这个大家看到会警醒的。对，因为我们接下来可能做的一个事情就是先帮你的实际需求给您一个方案。好。问他们聊得咋样？他们聊得挺开心的感觉。来吧，方便吗？当然。我们拿个凳子，放开点。聊得怎么样？聊了我银行又聊到密码了。孟老师，方便我们沟通一下吗？因为我觉得现在在聊可能会效率高一点。好，就我们去那边聊一下。走。心理这边我还有很多没有问清楚的事情，这其实没有达到核心的一些疑问。刚好文涛和敬业都来了，我就是想感受一下两边的这个完全不同的风格。我能问一下，就是你是父母那边在掌握你的更多的收入是吧？对。那你有就是清楚他们具体是怎么去管吗？他买了个房。对的。老师，请坐。请坐。我们其实刚才已经聊了一轮了。
我会觉得，如果双方都同时在一个很大的场景的话，它获取信息的密度是很有限的。那我觉得，在一个有限的时间下，我也想要去找他去多询问一些更多的信息，我觉得这样会效率更高一点。我带了一份我的家底。哦，你好信任我们啊！疑人不用，用人不疑嘛。您近期有没有什么目标？长期、短期，或者说我要去一趟旅游？我今年是想要去旅游的。去旅游。Hello， 你好，李茂。你好，你好，你好，聊得咋样了？我们要不大家聚一聚 ？Hello， 你好 ，Cindy， 我是张泉灵，我是你今天的经纪人，我们一块儿聚一聚呗。加入芒果 TV 会员，每周二中午12点双更会员抢先看。打开芒果 TV， 搜索芒果勋章馆，完成初入职场勋章任务，解锁多枚专属限定勋章。进入智能电视应用中心，打开芒果 TV 电视端，大屏 4K 更清晰。你们注意到，就是要为委托人提供这个方案的话，你有可能不是给了几张纸，你有可能真的要帮助他，也许解决他的家庭的某种无法沟通的那个点，才能破那个局。所以我们俩刚才设计了一个可能性，就是一会儿我们会建立这个真实的场景。对，小姨要上线了是吧？告诉你，外面都是骗子呀，你知道吧啦？对啊，那个，对，对了，我们就进入了真实的场景，你们要在那个场景里解决问题，所以你们有可能要面对的不仅仅是他一个人所面对的问题，这是你们的委托人，他有他的诉求，但是在过往的时间里，阻止他来达到他诉求的，可能是一群爱他的人哦。一会我们会先模拟 Cindy 的场景，你们有60分钟的筹备时间。没问题。好的。你们到时候是可以选择，就是参与一个委托人的模拟场景，或者是2个都参与。你们需要在这个准备时间就提前做好方案，然后呢，我们所有的方案都要当场的都要给到我们的委托人。同时，我们的财富管理的所有的方案都是共创，我和委托人我们一起共创一个最适合他的方案，帮他看到一些他没有看到的视角，或者说帮他和他的家庭解决一个他们没有看到的视角。为了解决更全面的事情，我们需要用我们的感受以及了解彼此这样的一个情况去参与进去。在真实的场景下面，可能我们更能够身临其境的去感受到委托人他所真实的诉求，站在他的角度去思考，然后怎么样去化解这些问题。各位代理人，你们可以先去准备方案了。好。刘璋还没跟我聊过，但是他们会沟通的哦，他们有非常好的竞合关系，而且他们每个人的那个擅长的点都不一样，视角也都不一样。他们其实是互补的。对，因为我刘璋没有聊，但是刚听他聊完以后，我觉得也还是就像个快刀，很准，但是他那个准也会误伤到一些，包括那个夺，因为我听到他那个夺回来，你想我其实也有一点，因为他建立在家庭关系上。因为现在可支配的资金几乎是这个不存在的嘛，有一个就是夺回自己资金的一个计划吧。因为我和那敬业、文涛聊得比较多，他们2个我觉得还是比较有思想的，而且他们俩其实特别 match， 对不对？哎，就一个人主问，一个人主记，对。哦，他在对法律一个金融，他们俩是这个专业上也是互补，很默契。对，是的。因为确实我看见他一直在这一直在发问。刚才文涛他跟我说，你对家人那么好，你也得关心关心自己。我那时候还是有感动到了，就是他在一个很恰当的情况下，没有很刻意的告诉我这点。你一会儿看看他们除了会对你说这个话，有没有具体的方案，让你真的能关心和保护到自己？具体的方案，具体的方案。所以我们要不一边吃饭一边讨论一下，一会儿你们的那个模拟场景怎么建？好。来吃点蓝莓，谢谢你，芋头。谢谢。是全英姐。对，全英姐上午给我们拿来的。就是他的收入这块，我不太了解，就是音乐它是主要靠什么？小红书的那个商务吧，就是比如说一些露出啊这些，我估计是这个小红书。这是自媒体吗？对，纯自媒体，还有一些线下活动，对。
那我理解这种是不是也是他就自媒体那块的公司，还是他经纪公司给他经纪公司就是包括自媒体这一块，应该算是。自媒体不是哦，自媒体是分了一个公司。对他自媒体，他就是自己做、自己剪、自己拍。那为什么他公司还帮他交房租干嘛？这不肯定是有收入。但是他编导也不是他公司的人，他编导是他自己给他付钱，那他这公司给他干嘛呢？就是收款。但公司会给他推商务啊什么？他说那公司确实给他推了不少商务，他是5/5分成的嘛。那个还有贷款吗？还是有贷款？那个房贷还在还呢，还没还完呢。就是什么都不知道，他父母花了多少钱买这笔房，然后他们每个月还多少房贷，以及还要还多少个月，什么都不知道。我算不清啊，你也说你也算不清，但我脑子里其实有一个数，就是你挣钱的那几年，给你爸妈的钱，他们还买了房子，对吧？就现在还还着贷款，这个当中你有几年没啥收入，他们还得贴补你的生活费，你的钱在他们手里还有剩的吗？应该有，因为平时我问他们要的也没有很多。你爸现在用公积金贷款之外还要再贴吗？就公积金的钱够还贷款吗？够。你爸还在上班对吧？对，他在上班，还没退休呢。哎呀，长大是个不容易的事情，而且还是个闺女，还独生子女。对。所以说我这2年就在考虑说，就是他们那个养老的问题嘛。所以他们身体咋样？其实妈妈身体就是我从小的时候，她身体就不是很好。就是他很瘦，非常瘦，就是他是胳膊以前打过封闭针，然后他的腿呢就是类似于风湿，就不能生气。反正你就是干什么就归根结底你不能生气，你不能气到他。他除了跟你生气，跟别人生气吗？生。啊，他是比较急性子的咯。对，就是我妈妈她的记忆力非常的好。就比如说我小的时候哪儿可能就是一些矛盾啊，一些口角，他就会拿出来，他就会说那个养我特别不容易，从小把我养到大啊，因为我们家里面就是传统观念是重男轻女的，然后可能就是因为我是女孩这件事情，从小也给他带来了很大的困扰嘛，别人都觉得我们家就只有一个女孩，没有男孩。那我就是要让我女儿争气，就是一定要就是证明她不比男孩差。就在我们家，好的一些事情，然后包括一些优待，都是优先给到男生的。然后给我灌输这样的一个思想的时候，其实在我心里面我是很认可的，就是我觉得我就是要争一口气，因为就是他会说，因为我是女孩，所以我们家里面人都会欺负我们嘛，对。我现在感同身受，你妈也不容易。她应该是个比较独立也比较要强的，比较要强，对，是吧？对，她是很要强的人。其实我是有尝试过去跟她沟通，包括就是我觉得她的做法可能有伤害到我的地方。比如说我小的时候，我去亲戚家里面去玩，我有一次回到家的时候，我不知道这个事情，然后那个我有个哥哥，他说他的东西丢了，然后说是不是我拿走的，根本就没有拿。我就跟我妈妈说了，反正就是我妈急头白脸把我骂了一通，就是我记得当时我好像哭得挺惨的。所以她其实是会当着别人的面说你教育你的，说你不对的。对，就是这只是其中的一件小事，类似的事情还有很多。就是她在一般这种情况下，她会选择质问我的人的面先去打我，或者是言语去苛责我。我小的时候其实一直都很不理解他嘛，我就觉得你为什么就是永远在外面的，就是别人的面前你都不站在我这一边。然后后来慢慢大了，我发现他其实他自己去讲的时候，他也会说，他说那我自己的女儿那没做过这件事情，凭什么让他说？因为他之前他会经常在网上去看别人就是对我的留言，如果说是有一些不好的话，他会很生气，就是他会替我去伤心，然后也会就是打视频过来去跟我讲嘛。但其实他给我打电话的时候，他没有很直观的去表达他的一个就是伤心不开心。
过年回家聊天的时候，他就会说，他说你在外面那么累，然后又吃不好，然后又很辛苦，然后可能就是每天又要焦虑自己的工作，就是本身就是这个行业不是说每天都是稳定的工作会找上来嘛，然后你天天就是外面的人还要这么去骂你，那不如你就回来吧，就是家里面也不是说给不起你吃，给不起你穿，就是你在我们身边可以过得比现在更好。其实他是想要为我好的，但是他每次他的这个方式就是让我有点不能接受嘛。所以就是我觉得我妈妈是一个很矛盾的人，就她的矛盾行为有没有可能有统一的逻辑来解释呢？什么逻辑？就是爱我。因为实话实说，我自己也是妈妈，当过妈妈的人都理解，我不求你展翅高飞啊，我但求你无病无灾啊。对，这就是妈妈的典型的那个心理，她特别盼着你好。对。然后你们俩对好的定义长得不一样，她的好的成分里面最重要的是稳。孩子可能有孩子认为好的方式，孩子大了，让他按照他好的方式过吧。就他不是不去想这条路，是因为他把好约等于或者80%等于稳之后，他在不断的发现你没有稳，你没有达到这个稳字，我就在放大稳，然后稳这个字就会变得越来越大，越来越大。它越大，你跟稳之间的差距就越明显。然后他就痛苦，他的痛苦不仅是自己的想法没有实现，他的痛苦是，我女儿不够，就我女儿怎么办？所以他为你做了很多的事情，比如说先给你买个房，对吧？但是这个好是由他决定，比如说必须买在亳州，对。所以在他心目当中，你不是个大人，你咋不为自己负责任呢？他焦虑，你离他的预期特别远，但是不等于他不看好你，更不等于他不爱你，只是你的行为方式离他的目标有点远。可能在妈妈的视角里面，她在意的只是一个这个最底层的一个兜底的一个问题。就像张学良老师讲的说，他一直在给自己强化他的那个观点，会下意识的去逃避跟他们的沟通是没有办法去进行下去的。对，永远会有一层隔阂，或者是有推进不下去的一些点。What are you doing？ 给他想很多关于分开账号，短期那种投资对他真的不合适，这长期倒还行。你说很有道理，启发了我，还是要做得更具体一点点。你们看到他那个 MV 了是吧？搜一下。课前抓紧时间热身，一会儿要开始上课喽。我觉得副歌真的还挺洗脑，我听2遍会唱。加，呼吸，抬头，这跟你那个有点像啊，你教我们的那个。哪一首啊？健身操。对。这个很简单啊。我们今年其实达成了一个小共识，继续学一下那个瑜伽。我到时候我不工作的时候，我就去代课去。不是要去那个无锡了吗？无锡离南通很近，就是周六周天再回来。你很辛苦。我有尝试过，就是告诉他我其实有长大嘛，然后把我现在的这个我自己的人生观和价值观，还有我对自己宏伟的愿景，然后包括为什么我暂时不考虑婚姻这个事情。我都有去跟他聊过。其实我有的时候就是跟妈妈沟通的时候，我说哎呀妈妈，要不咱们就是也读读书嘛，就是咱不是我们一起进步一下，就是阅读是最好的老师嘛。那个你每次都会踩在你妈的雷点上，真的特别准。我为了你好，你懂不懂？妈，咱们一起读点书呗。我讲话你听不听？不听啊。哎呀，你妈在你家里其实也不容易，我现在意识到了。
那我也不知道，我就是主要是因为我之前就是我家里面人跟我说，他说，哎呀，你不要老是跟你妈就是对着来，你就是顺着她点儿，她本身身体就不好。我说行，然后那个就比如说那个相亲那个事儿，我说，哎，不要老是让别人觉得我那么大了还很叛逆，那我就是顺着她一回，然后我就去了，去完之后我说不行，这个绝对不行，因为就是这件事情结束之后，他又给我找了1、2、3、4个人。就是在1个月之内，好密集。我说真的不能松这个嘴，那我未来的这个人生我一眼就望到头了。他们俩对于安全的解释不一样，那这2个人彼此又不能理解对方的诉求的时候，蛮拧啊。所以我才说他们俩对齐人生观，这太难了。能不能兜底？对齐一个最低方案，这个最低方案不仅仅是为了说服母亲，对 Cindy 的安全本身也是有意义的。哎，我刚才在耳机里听你们家要开家庭会议的，对吧？对，就是每年过年回家的时候都必须要有的一个，就跟春节一样重要的会议。边看春晚边看家庭会议？不看，就是对我们就是那个家里面的那个小春晚。所以有不欢而散吗？其实每次都会聊到，就是有点不开心嘛。就是他们会想要让我赶紧去结婚，或者是稳定下来。所以到时候就是我们以这样的一个家庭会议室的形式来探讨出你比较适合的解决方案。其实像家庭会议的话，对于解决财富管理、父母之间和子女之间关系的方式，其实也是一个非常好的一个方式。那我们出发。你们准备的怎么样了呀？有没有什么疑问？哎，老师，我想请问一下，比如说像Cindy现在的情况，收入情况估计很不稳定，怎么样去给他做一个这个资产的规划呢？其实我们好像也没有办法，比如说给到他一些什么方向的建议，可以让他平衡这个职业上的风险和收入上的不稳定的问题。你们其实应该都知道人生4象限风险：健康、意外、养老、家庭责任。那站在这些角度，你觉得他的最大的风险在哪里？就是作为艺人这个职业，然后包括做不稳定性、收入的不稳定性，然后他的诉求点是不是就是他和他的父母的财富观的不合和生活观的不合，有代际的沟通的差异？对，所以你们其实是要给一个可行的，从完全对抗到逐步的一个认可度。想问一些特别尖锐的问题，你老了怎么办？谁来照顾你？你有足够的钱吗？你到时候可以先抛出1、2个，看看他的反应。如果他是能接的，我觉得是 OK 的，因为你这几个问题是真的是能够问到底层去的。他真的没有办法去理财，就是他除了储存以外，还能干什么了？他要学会记账。他记账，第一个，他要养成习惯，3个月或者是每个月复盘一下自己的这个消费是不是合理的，一定是强行先存后花。明白，谢谢老师。你们现在聚焦出来他的需求到底是什么了吗？我觉得沟通需求是非常高的，我们要帮助他跟他的父母沟通，关于事业，关于财产，关于相亲。那就是去完成这个沟通的话，需要展示的其实是他的底气。你不跟父母要钱的情况下，你真能存出来一笔钱，然后给你看这个我是拥有自己存自己钱的这个能力。OK， 还有吗？做一个非常粗略的表格，就我说你1个月至少得有5000块钱嘛，那5000块钱以上的钱，我想问的是这笔钱去怎么去做一个理财？相当于让他做一个预算总表，以后给他父母做一个呈现。但是这个预算总表有一个很大的 bug， 就是我们其实不知道他赚多少钱。其实我觉得这个思路是 OK 的，因为就是说，你其实是要告诉他的具体怎么做，因为其实 Cindy 他没有给到那种具体的数字的信息。在财富管理里面呢，通常来说，客户他带着需求来，但是呢，我们可能首先要帮他评判这个需求的可行性到底高不高，是要做委托人的引路人和指明灯的。谢谢老师。哎，李老师，普通的观众朋友怎么样能够找到快捷又便利的一些合适的方案呢？其实可以打开我们平安口袋银行 APP 的一个快捷服务，无论是交易或者是融资，还是理赔或者是救急，只需要1句话指令就能帮你完成。那这个具体怎么使用呀？你打开平安口袋银行的 APP， 那进入到快捷服务，只要对他说帮我推荐理财产品，他就可以快速的从海量的信息中为你筛选出相对匹配的一个方案，点击产品的一个卡片即可一键完成购买。这也太方便了！中国平安在真正做到1句话办事。
我们还有15分钟的时间，2点半左右就到这个模拟室，我也很期待你们表现啊。我想要通过我的梳理方式，通过我的疑问，帮他去做一个与自己的一个深度交流，通过疑问让他自己跟自己去对话。就是我希望通过我的知识或者我的经验，能够表达出一些东西，或者传递出一些有用的东西，在竞争的过程当中证明自己。迷雾里有讨好，独行也不慌，让承诺能成钢，给奉献做减量。年轻的旅程通往从容的远方，青春如歌，爱是归航，波浪甲方安然向阳，规划为营照亮迷茫，青春作伴不负双光，让未来见证这守护的力量。当变数轻轻扣窗，时光漫过手掌，一直温柔守望，换未来晴朗。更多精彩内容尽在新浪娱乐微博综艺新浪综艺。上微博关注节目官微初入职场金融季，解锁更多独家互动和幕后花絮。上微博带话题初入职场金融季发博讨论，有机会获得节目嘉宾专属回应。独家中文百科合作平台，上百度搜索初入职场金融季，精彩内容尽在百度百科。